结了婚就不能要压岁钱了？你连个头没磕，你天天来要压岁钱，那么谁给你零用钱？你不柜子给我都不带接的。不是我不给，我吃不了给多些，宝贝儿。你反正给少了压不住。给多了我心疼。我就是不要压岁钱，过年了你也得发个红包，意思意思不？我觉得没意思。宝贝儿，我过年虽然没给你发红包，但是我给你发笑脸了呀。我专呼你的笑脸，把笑脸给你呼成哭脸。俺们带人家怕你，我觉得发来发去不都还是咱的钱，又不是没结婚之前，我多大了宝贝还这么幼稚，是吧？你家有几个过年不给媳妇发红包的？你别吃我的头皮啊，宝贝！俺爸爸还给俺妈妈发了个520呢。少说服从多说，你我。过年给媳妇发红包的扣一，不发的扣二，我看谁发就发，不发拉倒。我怎么还在驾驶室里扣上字了？